好，我们今天下午一样对香鸡来实施基础的马术训练。那可以看到哦，这个地方也是不是绑紧的，哦，这个手都可以整个穿过去。那绑一样绑紧，就是会造成这个地方的神经和血管的阻断，然后造成麻痹。那在控缰就会变得迟钝，那很难控制。那马因为不舒服，它就会一直跟你抗缰。好，那我们就上马。来，我们上马之后一样，让马匹能够在长缰的范围下，然后大步的漫步往前走。那这匹马跟早上骑的那两匹 IP 和 Twister 比较起来，这匹马大很多。那这感觉脚变宽很多。那我们希望能够更大步一点，然后马更轻松一点。像这匹马是我只要两个礼拜前骑过一次，还有学生上过。过后，那我上马之后要稍微做一些调整。
做停止。换方向，好，在右边的间内。好，右边的间内。好，跟右后肢回旋。然后，后肢回旋。有轻微的一点点抗僵，我们就快步。